小旺，你是建筑师，那你会跟工具讲话吗？工具讲话，难道是传说中的比例尺吗？不是啊，建筑师八部啊，你没看过建筑师八部哦？说那个是我儿子在看的吗？你居然没看过？好啦，讲认真的啦，你们建筑师到底在赚什么钱？我们当然是在赚帮业主规划设计啊、土地评估啊，我们有分很多种啊。你想问哪一种？我想要问最赚钱的那一种。最赚钱的当然是服我们建设公司的爸爸，希望各位建设公司来找我们，因为他们要的都是大量的设计，大楼啊，或是联动式透天，20-30栋、30-40栋，他们在意的点可能跟一般的自地自建不一样，他们在意的可能是坪效啊，产品能不能卖出去。就像我们之前讲一样，我们可以在这个时期规划出比较流行的高效的平面，然后让室内可能无梁柱的空间啊，让建设公司以后在买卖的时候可以比较顺利，也可以得到消费者真正居住所需要的空间。所以找你设计的房子都很好卖就对了。目前我们设计服务过的房子都卖得不错哦，要买要快哦。